诗人 Robert Burns 从小熟悉苏格兰的民谣和古老传说，大后他曾搜集整理民歌并使用苏格兰语写作，他所作的诗歌受民歌影响，通俗流畅，便于吟唱，在民间广为流传，所以被认为是苏格兰的民族诗人。他被视为浪漫主义运动的先驱，在他过世后，他也成为自由主义和社会主义的灵感来源，使苏格兰和散居世界各地苏格兰人的一个文化偶像。Robert Burns 创作的著名诗篇，包含每年庆祝新年有声的 All in Fire， 歌颂反抗英国侵略的民族英雄，号召人民争取自由的 Scott for Hay， 他的著名抒情诗有 A Red Red Rose， A Man's a Man for All That 的。今天我要和其他六位同学为各位贵宾献上一首他的诗作。Red rose, has newly sprung in June. Oh, my love,